在中国云南文山广南县的大山深处有一个村子，你在地图上很难真正找到它。想要进去，你得先把自己变成雾灵捕鱼人，沿着1人多高的岩壁钻进一条伸手不见五指的水洞，800米长，洞里没有灯，也没有信号，只有船桨划水的声音和头顶偶尔透进来的一丝微光。船工撑着细长的柳叶舟，在黑暗中一寸一寸往前挪，水面很静，声音却被无限放大。你不知道前面是什么，也不知道还要多久。耳边不时传来蝙蝠拍动翅膀的声音，洞里凉得像常年见不到阳光。大约20分钟后，前方出现一个亮点，越来越大，越来越亮。然后船从洞口钻出来的那一瞬间，你会愣住。四面是刀削般的青山，把这里围成一个密不透风的盆地。脚下是平整的水田，水车缓慢转动，田埂上有人赶着水牛。远处的炊烟从黑瓦木屋里一点点升起来。进洞前还在刷短视频的手机，这时候一个信号都没有。你会突然有一种错觉，这里到底是云南还是书里那个地方呢？土地平旷，屋舍俨然有良田美池桑竹之属，阡陌交通，鸡犬相闻，几乎每一句都能对得上。这个村子叫坝美，在壮语里，坝美的意思是森林中的洞口。几百年来，这里的上百户人家就这样被群山和水洞围在里面，种稻、织布、对歌、喝酒，日子几乎没有被打断过。但真正让人不安的是另一件事，就在这个看似与世无争的地方，地下竟然还埋着17座3000年前的诡异古墓。这些人究竟是谁呢？竟然在这么久以前就生活在这里，难道这里真的就是历史上记载的桃花源吗？要进坝美，你得先找一个人，他姓李，叫黎峰，但没有人叫他全名，村里人都叫他黎师傅。他的船是一艘细长的柳叶舟，窄的只容一个人侧身坐下，船身被水泡得发黑，船头船尾尖尖地翘起来。这种船坝美人撑了几百年。黎师傅站在船尾，一根竹篙撑到底，他的脸被山风吹得黝黑，手上的茧厚得像层壳。他话不多，上了船只管撑。船一进洞口，光线就开始暗下来。洞口一开始还挺宽，能并排走3、4艘船，但往里不到100米，头顶的洞口越来越小，最后变成一个光点，然后彻底消失，周围就全黑了。只有船头的探照灯打出一道惨白的光，照在洞壁上。钟乳石从头顶垂下来，奇形怪状。竹篙插进水里，发出沉闷的咕咚声，船就会往前窜一截，再插再窜。洞里安静的只剩下这个声音和头顶蝙蝠扑棱翅膀的窸窣声。大约过了10分钟，头顶又出现一个洞口，光从上面漏下来。这种洞，整条水洞里一共有3个。坝美人叫它3天3夜，一进一出，3次见光，3次入黑。黎师傅年轻的时候会在这个时候唱歌，他当年是坝美庄家头号男歌手，撑船撑到兴起，对着洞壁就开唱，声音在钟乳石之间来回撞，像整座山都在跟着他哼。后来村里来了游客，他就不怎么唱了，改成了背《桃花源记》，每天声情并茂地对着客人念。他小时候在村里小学读过这篇课文，可从没想过文章里写的地方就是自己家。有游客问他住不住得惯，他说以前有昆明来的客人带着孩子住他家，白天小孩在河里玩水，高兴得不行，但天一黑就不干了，没有电视，没有灯，什么玩的都没有，小孩一直闹，他只好连夜划船把人送出去。他问过游客，这地方什么都没有，住得惯吗？游客说1、2个星期没问题，但他没接话，因为他心里知道他们都待不了这么久。这条水洞叫出水洞，全长800多米，以前没有探照灯，村民进出1人1支火把，或者干脆摸黑走，走多了闭着眼睛都能撑出去。黎师傅撑了几10年，竹篙插下去就知道水有多深，船头偏了多少不用看，手腕一抖就正过来了。船在黑暗中又走了几分钟，前方终于出现了真正的亮光，不是小洞口透进来的光斑，是整个洞口，巨大的、敞开的，把外面整个世界一下子推到眼前的那种光。船钻出去的那一瞬间，成百上千只燕子在头顶盘旋，叽叽喳喳。黎师傅把竹篙往水里一插，船稳稳停住。回头看那条水洞，从外面看，它只是一个不起眼的裂缝，藏在悬崖底下，被藤蔓遮住了一半。谁也想不到，这里面竟然藏着一个村子。黎师傅把船拴在岸边的木桩上，蹲下来点了根烟。他们家在坝美住了700年，祖祖辈辈都是船工，撑船送人进出这条水洞。以前送的是村里人赶集、看病、走亲戚，现在送的是游客。有人问过他，你不想出去看看吗？他只说了一句话，出去了谁撑船呢？岸上有人喊他，下一批游客要进来了。他把烟掐灭，站起来拍了拍裤子上的灰，又重新站到了船尾。
竹篙一撑，船又钻进了那个黑洞里。坝美不大，100来户人家，不到1000人，全是壮族。村子夹在山与河之间，田在村前，人在田后，家家户户门口晒着谷物和干辣椒。村中女子穿染青色衣服，扎着帕脚，脚穿绣花鞋；男子穿黑色对襟衣，黑色包头帕。他们的衣服都是手工土布制成，从种棉花、纺线、织布到漂染、制衣，全在自家完成。这些人为什么会在这里呢？据当地的史书记载，北宋仁宗时期，朝廷派兵攻打壮族屠司农志高，他的残余部队一路西逃，从广东辗转进入云南。他们看见一个溶洞，于是钻进去，走了很久，发现洞口另一头竟然是四面环山、土地肥沃的一片平地，于是他们决定不走了。为了躲避战乱，这些壮族人就在这里定居下来，繁衍生息。此后几百年，一直与世无争，自给自足。巴美人的生存方式可以用一句话概括：除了盐巴和铁锅，什么都能自己造。米是自己种的，8宝米，清朝时候进贡给皇帝吃的。田里种稻，河里捕鱼，山上采药，家里养猪。木犁木把耕地，水车灌溉，碾米用石磨，织布用纺车，连染布用的板蓝根也是自己栽的。村里流传着一句话：只要有盐巴吃，坝美人可以拒绝与一切外界交往。坝美几乎没有天灾，四周的高山挡住了大风，溶洞调节着气候。曾有土匪想来抢劫，但不敢走有村民防守的水洞，他们试着翻山，却被荆棘和毒钩藤拦住，只好悻悻而去。但这种日子有一个代价，你不能离开太久。出去看病要赶在涨水前回来，出去打工回来时船工可能已经不认识你，孩子出去上学再回来时可能已经不会说壮语了。坝美养人也困人，只是以前没有人觉得这是困，所以坝美人的日子围着2样东西转，一样是田，一样是节。最热闹的是3月3花节节，也叫花糯米饭节。这一天，全县的壮族村寨都会聚到一起。坝美村的女人天不亮就起来，用山上的植物叶子煮水燃米，一种叶子泡出紫色，另一种泡出黄色，还有一种要配上铁器才能变成黑色。黑、红、黄、白、紫5种颜色的米分开蒸，蒸出来叫5色糯米饭，是过节才能吃上的东西。庄稼人把它看作吉祥如意、五谷丰登的象征。吃的规矩也跟外面不一样，坝美人摆席不上单数，要么8大碗，要么10大碗。席面上必须有鱼，必须有肉，必须有花糯饭，没有猪肉不成席，这是老规矩，几百年没变过。吃的有讲究，玩的花样也不少。年轻人谈情说爱，不靠手机，靠吹树叶，一片叶子含在嘴里，吹出来的调子只有心上人听得懂。定亲要冲88，男方带着糯米到女方家，2家一起冲，冲好了，亲事就成了。男人在河里捕鱼，一张网撒下去，等10分钟收上来。孩子们在岸边等着，谁捕到鱼，晚上就上谁家吃饭。女人会踢用碎布和稻草扎成的一个拳头大的草球，2队人站开，用脚踢，用膝盖顶，球不能落地，输了的一方还要接受惩罚。还有一种舞蹈叫弄亚歪，是壮族传统的民间技艺。表演的时候，舞者会拿着木棍，配合锣鼓点，做出各种动作，技术含量很高，可惜现在会跳的人不多了。但最隆重的还是大榕树下的仪式。村里有什么事要定，不去村委会，来大榕树底下，树干粗得5、6个人抱不住，树根从土里拱出来，盘成一片。这棵榕树树龄已超1000年，村里人叫它长寿树或龙树。村长有一个固定的位置，一块被做得发亮的石头，其他人随便坐，石头、树根、地上，坐下就开枪。讨论完了，村长拍板，然后散会。这棵大榕树比村里最老的人还老，没人知道它活了多久。村里的老人说，他们小时候就在这树下玩，他们的爷爷、爷爷的爷爷也在这树下玩。树枝掉下来不能烧火，只能归拢到树根底下。绿叶可以入药，治胃病。有人胃疼了，就会来树下捡几片叶子，回去煮水喝。管不管用不知道，但坝美人信了几百年。坝美人不锁门，家家户户白天不关，晚上也不关。不是治安好，是村里根本没有小偷这个概念。一个外人走进来，随便推开一扇门，主人看见了，会招呼你坐下，倒杯水，问你吃了没有。这种日子过了几百年，没有电，没有公路，没有医生，没有学校，去一趟县城，天不亮出发，天黑才能到。小病靠扛，大病靠命。外面发生什么大事，坝美人可能半年之后才知道。很多人问，他们真的幸福吗？这个问题，外面的人替他们回答不了。一位来过坝美的游客写道，坝美人的幸福在于他们与世无争，自给自足。
但也有人说，他们是因为不知道外面有什么，所以才觉得满足。一旦知道了，还能回得去吗？这个问题没有标准答案，直到外面的世界找到它。大榕树往西走200米，有一栋3层木楼，外墙刷了新的清漆，但底下的木头一看就是老东西。门口挂着块木牌，写着农家乐3个字。这家老板叫农福亮，他不是在村里长大的。1993年，农福亮20岁出头，和村里几个年轻人一起翻山出去了。坝美那时不通公路，出去要先坐船出洞，再走几十里山路才能搭上车。他去了昆明、北海、中山、杭州，什么都干过。在建筑工地搬过砖，在饭店后厨洗过碗，在工厂流水线上站过10几个小时的夜班。外面挣钱比村里容易，但外面花钱也比村里快。他在城里租过最便宜的房子，是一个用木板隔出来的隔间，放下一张床就转不开身。隔壁住什么人他不知道，只听到每天晚上隔壁打呼噜的声音。在外面待了将近10年，他见过高楼，见过工厂，见过凌晨4点的城市。他说以前在家里睡的床是编织袋打鼓睡的，那东西根本不叫床。2002年他回了坝美，不是因为混不下去，是他在外面听说了一件事，有人来坝美旅游了，他不信那个连路都没有的地方谁会来？回来一看，真有人来，不多，一年几十个背着大包小包钻洞进来，在村里转一圈，当天就走，因为没地方住，没东西吃。农福亮看到了机会，他把家里的老木楼翻修了，改了10几间房，铺了床，装了卫生间。1楼做餐厅，楼上住人。黄金周的时候，一间房60块钱1晚，平时更便宜，40块。他是村里最早开农家乐的那批人之一。刚开业的时候，客人问他一晚上多少钱，他想了想，说了个数字。客人说这么便宜，他不知道该加价还是该沉默。那时候他对做生意这3个字还不太有概念。慢慢的，来的人多了，村里的农家乐也多了，从1家变成10几家，又从10几家变成50多家。农福亮的房子又翻修了一次，房间从10几间变成了15间，楼梯从木头的变成了水泥的，每间房都装了电视机。但他坚持不装门锁，因为这是坝美人几百年的规矩，有些东西不能变。他现在一年收入10几万，不算多，但在坝美够用了。2个孩子，大的上初中，小的上小学。老婆和他一起打理农家乐，忙的时候做饭、铺床、招呼客人，闲的时候下地干活。有人问过他会担心开发过度吗？他心里有一个担心，但他说村民应该爱护自己的家乡，是外桃源要有责任心。也有人问他有没有想过再出去，他摇了摇头，没说话。那个问题他好像根本不需要想。在村子西面有一家古色古香的农家院，院子比村里其他人家都大，木楼的外观没怎么动过，但里面的布置看得出是用了新的。这家老板叫李洪先，他不是坝美人，也不是壮族，他是汉族，外乡来的。2003年，他和几个朋友第一次来坝美，那时候坝美还没怎么被外面知道，连旅游这个词在村里都没几个人听说过。他们钻洞进来，看到4面青山，一片平田，水车吱呀转，鸡在田埂上跑，狗在村口晒太阳。李洪先当时就剩了一个念头，住下来。他说服了几个朋友，一起在村里开了坝美第1家农家乐。刚来的时候日子不好过，没有地方住，借了村里一间空房子，铺了木板就当床。没有菜自己去田里摘，没有水去河边挑。最苦的是语言不通，村里人讲壮语，他讲汉话，谁也听不懂谁。今天穿一件衣服出门，明天换一件，村里人就认不出他了。不是故意不理他，是真没认出来。李洪先说那时候天天想回去，可是进来的路只有那条水洞，出去也一样。每次钻洞他都在想要不要就这么走了算了，但最后他坚持了下来。慢慢的他学会了几句壮语，村里人也学会了几句汉话。他发现村里人开始把他当自己人了，拉电线叫他，修路也叫他。有一次村里开会讨论要不要修一条公路通到山外面，有人说修了好，有人说修了就不叫是外桃源了。李洪先坐在旁边听，没说话。散会的时候，旁边一个壮族阿婆拍了拍他，说你怎么想？你也是坝美人？他愣了一下，他忽然意识到自己已经很久没有想过回去这件事了。李洪先说了一句话，我就是坝美人。他说这话的时候没有一丝犹豫。如今的李洪先已经完全融进了这个村子，他的农家乐越开越大，成了村里规模最大的一家。但他最骄傲的不是生意，是村里人拉电线会叫他，修路会叫他，连过节的饭菜挨家挨户分送也有他的一份。一个外乡女人被这个村子彻底接纳了，她不是被风景留下来的，是被这里的人留下来的。
但坝美村不只是一个活着的村子，地下还埋着更古老的东西。村子附近有一个巨大的岩洞，当地人叫它大阴洞。洞口不大，藏在灌木丛后面，往里走却越来越宽，像一个倒扣的巨碗。洞顶有几十米高，钟乳石从上面垂下来，水滴声在空旷的洞壁间来回弹。2017年，考古队来了，他们在洞里挖出了17座墓葬，但真正让考古队吃惊的不是数量，而是葬式。同一片墓地竟然有3种不同的埋法。第一种，人直直的平躺着，面朝上，手脚并拢；第二种，人侧躺着，双腿蜷起来，像婴儿在母体里的姿势；第三种最诡异，墓坑里没有完整的骨架，只有一堆散乱的人骨，大腿骨在一处，头骨单独放在另一边，像是先把尸体扔在别处，等烂的差不多了，再把骨头捡回来重新埋进去的。3种葬式埋着同一群人，考古队员也说不清楚这到底是为什么。更奇怪的是，这些墓葬像是被人精心布局过的，17座墓大部分互不干扰，后面下葬的人好像知道先来的人埋在哪里，刻意避开了。3000多年前的人没有图纸，没有测量工具，是怎么把一片墓地规划得这么整齐的呢？没人知道答案。在墓葬旁边还有一个更奇怪的坑，里面堆了近100块骨头，来自完全不同的动物，有猴子的头骨，有鸟的骨架，还有一些黄豆大小的球形骨头。考古队员翻来覆去看了半天，谁也说不清那到底是什么东西身上的。这个坑到底是干什么用的呢？祭祀、垃圾坑，还是某种已经失传的葬俗？没有人知道。但最让人后背发凉的还不是这些骨头。考古队在土里筛出了一些黑色的颗粒，拿到放大镜底下一看，是稻谷，碳化的3000多年前的稻谷，不是野生的，是人工种的。也就是说，3000多年前就有人在这片土地上种水稻了。石斧、石刀、陶坊轮也挖出来了，斧刃磨得光滑，刀面上有长期使用留下的痕迹，说明3000多年前的人在这里种稻、织布、生活、死去。这些人是谁？他们和现在的坝美人有没有关系呢？依旧没有人知道。考古队把人骨样本送去做了基因检测，但官方结果还没有公布出来。但有一个细节让所有人都不舒服，那些墓葬不管用什么方式埋的，墓主的头骨全部朝着同一个方向。他们在看什么？或者说他们在怕什么呢？坝美不是一天建成的，它是几千年积累下来的。但几千年前住在这里的人到底经历了什么？为什么要用3种不同的方式埋葬死者？为什么要把骨头捡回来重新埋？为什么头都朝着同一个方向？这些问题的答案仍埋在土里。但坝美现在变了，公路修通了，从村里到外面的盘山路3.5公里，开车10几分钟就能出去。以前进出全靠划船钻洞，现在多了一个选择，电通了，网也有了， 4A 景区的牌子挂起来了。村里的农家乐从1家变成了50多家，高端民宿也开起来了，最贵的房间400多一晚，推开窗就是稻田和远山，城里人抢着住。以前的柳叶舟换成了电瓶船，马达声盖过了船工的山歌。但有些东西也在悄悄消失，年轻人还是往外走，不是所有回来的人都能像农福亮那样留下。坝美耕地少，种田1年到头挣不了几个钱，外面有更高的工资，更多的机会，更快的网速。村里的年轻人基本都出去打工了，只有过年才回来几天。村里剩下的大多是老人和孩子，对歌的人少了，穿民族服装的人更少。传统的土木结构房子很多被新建的钢筋混凝土民居替代，码头硬化了，路拓宽了，看起来更规范了，但那股子古朴的野趣也跟着淡了一些。花姐姐还在过，但踢草球的主力从年轻人换成了游客。弄哑外舞的传承人已经73岁，他说年轻人都不愿意学了，再过几十年可能就没人会跳了。景区开发后，村民的马车和人工船被换成了企业的电瓶车和机动船，许多船工失了业，企业提供的岗位又有限。2008年甚至发生过一次停工事件，村民封了洞，堵了路，因为村民们觉得景区发展跟自己没什么关系。陶渊明笔下的桃花源在武陵，今天的湖南常德一带。坝美在云南，两地相隔上千公里。从地理位置上看，这里不可能是《桃花源记》里写的那个地方，但从易经上看，几乎每一个字都能对上。土地平旷，屋舍俨然，有良田美池桑竹之属，阡陌交通，鸡犬相闻。进出要钻水洞，洞里漆黑一片，出来豁然开朗。但这里有一个关键区别，桃花源里的人不知有汉，无论魏晋，是因为他们真的与世隔绝，不知道外面已经改朝换代，而坝美人是在知道自己身处什么时代之后，依然选择留在这里。这不是逃避，是选择。
可是选择留下的人真的能守住这一切吗？选择离开的人还会回来吗？农福亮选择了回来，李洪先选择了留下，李师傅从来没有想过要走，但他们的孩子呢？孩子的孩子呢？罢美还能不知有憾，无论未尽多久，没有人能替他们回答。如果是你，你会怎么选？本期眼见中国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，记得点赞、订阅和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